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这时毋通讲人，暗时毋通讲鬼。这句话是在讲枪仔有芳，壁有空，毋通随在甲人批评，踮人的尻川后，讲人的床底。家己身躯边4颗练长的人，多少拢有关联。故在讲人的闲话话，真紧就传到人的耳仔内，念伊就会替家己惹着麻烦。古早人的认知，鬼拢伫半暝仔厝内底踅，今仔人暗时仔若在讲，也是听鬼仔鼓，颠倒会惊甲困袂去。所歹时大，才会讲暗时毋通讲鬼。这句俗语就是在讲，不管日时还是暗时，讲话就要较谨慎咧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